Hello，大家好，我是小英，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又是一个新品试用的视频。好，今天的新品有这么多，这类视频是不是大家都还蛮喜欢的呀？就是看新品上脸实测的这种类型。好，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就赶紧开始吧。首先，今天我脸上跟平时有点不同，我连防晒都还没有上，只是上了护肤而已。护肤呢，我只上了一层水，然后加上欧缇丽的美白精华，好，其他都没有。那为什么没有上防晒呢？因为最近我入了一款非常火爆的新款的防晒，就是它欧莱雅的新的这个小金瓶多重防护 UV Perfect 这款防晒，它是 SPF 50加 PA 4个加的防护力。因为我平时一直在用的就是兰蔻的 Aqua Gel 那款防晒嘛，家里还有两罐的囤货吧，接下来我要把它用完的。我很少换防晒这个东西，因为防晒呢，我觉得对后续底妆的表现力也是有很大影响的，而且我也很 care 他们的防护力。那据说这支欧莱雅的小金瓶它防护力是非常非常全面的，所以呢我就买过来试一下。它的价格呢是100多，然后有30毫升，那兰蔻的 Aqua Gel 是300来块钱一罐吧，然后一罐是50毫升，所以在价格方面呢，欧莱雅这支还是稍微有点优势的。更别提就是欧莱雅经常做活动，对吧？经常买一送一，所以如果用得好的话，下次买一送一活动的时候，我应该会大量囤货。好，先给大家在手上试一下，它是这种泵头设计的，挤出来呢是这种乳液质地，然后把它抹开，还蛮清爽的吧。好，把它抹开以后是这样子的，会有一层感觉像油光的样子，脸颊两泵，鼻子一泵，额头一泵。哇，看起来好像很泛白的样子，是不是？之前有几个新品试用的视频里面，我都是先是上了防晒的状态，然后有很多同学在下面留言说脸怎么看起来那么油。其实就是只涂了防晒而已啦，没有涂什么油的打底妆前。但是我个人其实并不是很介意防晒油不油这个问题，我觉得油也没有关系，我认为只要它对后续的底妆有帮助就是 OK 的。它本身油我一点都不介意，真的是一点都不介意，因为我平时几乎不会只涂防晒出门，再怎么样我也会用底妆来给它打个底。所以我看中防晒的几个方面，一个是防护力强不强，防晒指数高不高，还有一个就是它会不会搓泥，对后续的底妆油好不油好。好，欧莱雅的这个抹完以后，在脸上也是有一层油光感的，好像油膜一样的感觉，是不是？那我们就等个几分钟，等它稍微稳定一下以后，看它会不会哑光一点点。它的香味有一点像老式雪花膏的那种香味，就闻起来不会让人觉得不舒服。好，现在呢，距离我刚上完防晒大概是10分钟的样子，可以看到脸上还是有点油光的，是吧？所以日常生活中，如果平时要去上班的话，肯定是不可能把防晒留在脸上10分钟，然后再去上妆吧，那肯定就迟到了。所以呢，如果是你上完防晒以后，等它成膜4到5分钟，或者是3、4分钟左右的话，油光感肯定还是在的。所以我觉得你没有必要等很久，因为即便是10分钟以后，脸上还是有油光感的。那像刚才我说的一样，我个人是不介意防晒在脸上有很强的油光感的，只要它对后续底妆是友好的，只要它不搓泥，只要它防护能力高，我觉得这些油光感这些什么的，对我来说简直就是完全不重要的东西。你不喜欢油光感的话，或者是你只涂防晒就出门的话，它的油光感大概是这样子，它不会变成纯雾面，脸上会有一层膜感的。你用手去就是去摸它的话，会有一点油油的。你看哈，我手摸了脸以后，手上是这样子的，会有一点油油的感觉，但是不会让你觉得忽的慌，不是那种很不舒服的感觉。好，那接下来呢，最近我入了2款遮瑕，有一个特别平价，有一个呢价格稍微高一点。特别平价的这个呢是一个日系开价，就是大家很熟悉的这个魅蝶 Media 他们家的这个眼下遮瑕。好，另外一个稍微高价一点的呢是这个 NARS 的，就是小圆罐，这个大家应该也是很熟悉的吧。我买的这个色号是 Vanilla 这个色号，这两个颜色我买的完全不一样，魅蝶的这个颜色很深，然后 NARS 的这个 Vanilla 颜色就是稍微浅一点，你看他们两个的色差是这样子的。那我就分别左右眼分别来试一下，各试一个产品吧。首先用这个魅蝶，好，我直接用手去蘸它，它摸上去就是一个很浓稠的膏状。它这个颜色呢，我买的时候是有两个色号，一个自然色，一个明亮色吧。我选的是自然色，因为我想着眼下遮瑕嘛，颜色深一点应该遮的会好一点吧。我来试一下这边，对黑眼圈效果还蛮好的，我想说稍微晕染开一点。好，把它推开以后呢，是这样子的一个效果，还行吧，比不遮要好一点，但是跟歌剧魅影比起来，我觉得还是稍微差一丢丢吧。然后我把它用在眼下呢，我感觉它不是很干燥的那种，就是也没有说特别的油润，但是也不干燥，就是属于比较中性的那一种吧。
接下来右边眼下我用 NARS 的这支 Vanilla， NARS 这个摸起来呢质感就比刚才那个要丝滑一点，就是更奶油感一点。这个基本上就是提亮色哎，如果专门遮黑眼圈的话，其实我应该选更深一点的颜色，但是买都已经买了。但是你会发现即便是用这么亮的颜色去提亮眼下，NARS 这个表现力还是可以耶，我觉得也没有很突兀吧，就是黑眼圈也是有遮掉，它的遮盖力的确是不错的，而且可以明显的感觉到 NARS 要滋润很多，就是它在眼下你看还是有一个光泽感对吧，那这边这个魅蝶的这个呢就滋润感会弱一点点，这个光泽感会弱一点，它会稍微偏干一点点。我个人的话我会更喜欢 NARS， 因为近距离看呢 NARS 的这边明显要比魅蝶的这边要细腻非常非常多，就魅蝶这边还是看起来会有点厚重感的，有点粉感，但是 NARS 这边就非常的贴合，非常的自然，而且它对黑眼圈的整一个遮盖力也还是 OK 的，所以我会更喜欢 NARS。 但是这里我要说明的是这两个差价非常的大， NARS 的这一罐大概100多吧，将近200的样子，魅蝶的这个才几十块钱，才三四十块钱，所以呢其实把这两个放在一起对比也是挺不公平的，但是就魅蝶它本身这个价格而言呢，做到这样子的效果我觉得还是可以接受的了，还是挺不错的一个平价产品了。好，那接下来呢我就去把底妆上一下，眉毛画一下然后再回来。 OK， 画了个底妆，画了个眉毛，然后修了个容回来了。接下来要试的这个新品呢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可能很多同学都已经用了好几支了，但是我是第一次入，就是这支 NARS 的眼影打底膏 Smudge Proof Eyeshadow Base。 这支呢我一拿到手我就很有恐慌感，因为它的包装又是这种材质，我真的觉得 NARS 家应该想办法把这个材质给替换掉吧，因为就是大概过个半年或者过个几个月它就会开始变得黏糊糊的，然后开始沾一些灰尘啊什么的，非常非常的烦人这个材质。好，它里面是这样子的，内容物呢是白色的，然后把它涂开以后就是一个透明的底膏，放一点点，我打算一只眼睛用一只眼睛不用，看看对眼影到底有没有什么作用。事实证明这么一点点的用量就可以涂满整个眼皮嘞，延展性还蛮好的。那我现在在镜子里面看呢，涂完底膏的这边跟没有涂底膏的这边比起来还是会稍微亮一点点，就是稍微白一点点吧。 anyways，我先在这边也用散粉给它稍微定一下，让它更丝滑一点。另一只眼皮我之前已经用散粉把它给定妆定过了。好，接下来到眼影的部分，今天要试的这个新品的眼影呢就是最近 Cleo 他们家这个还蛮火的十色的眼影，它有三种颜色，一个是大地色，一个是粉色，然后我选的这个呢是03号，叫 Coral Talk， 一个珊瑚色，我拿到手以后就让我想到西柚哎，所以为什么我没有选那个大地色呢，因为我觉得我手头上大地色的眼影还蛮多的，但是这种稀有色的眼影就是我还蛮缺的，所以我就选择入了这一款。你会发现这盘里面几个亮片色都还蛮漂亮的，是不是？这个白色看起来像珠光米白，但是其实呢涂在手上它是有一点点粉色的偏光的，它没有太多自己的底色，然后这边这个也是一个很细腻的珠光色。比较特别的是这个有点像 Huda Beauty 盘子里面的那种大亮片对吧，但是涂在手上还蛮细腻的耶。还有这一个是比较深的，它这个底色就是一个深的红棕色，它的珠光一点都不喧宾夺主，但是又给人一种很美妙的感觉，有种 bling bling 的感觉。好，那我先用这个盘里面最浅的这个肉橘色给眼皮来打个底吧。它这个眼影盘这边还有一条小镜子，虽然我觉得这镜子真的还蛮小的，但是有总比没有好吧。我真的很久很久没有用过韩系的眼影了，显色度真的不是很高，对于新手来说就还蛮友好的吧，因为不太容易画过了。好，这边是有上过眼影打底膏的，哎，很奇怪哎，我上过眼影打底膏的这边反而比没有上底膏的这边看起来粉感要重一点，好像有一点点斑驳的样子，难道不是应该这边更丝滑一点吗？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见哎，这边有一点点要斑驳的样子，但是这边就是还好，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难道这个底膏跟我的粉底相克吗？我今天用的是 Integrate 完美意境的那个粉霜，但是眼皮上其实我没有涂很多，只是用海绵蛋上的余粉薄薄的带了一下而已。这个底膏我是在别样的 APP 上面买的，别样的 APP 上面有假货吗？应该没有吧，有吗？那接下来呢我就用这个比较跳一点的，中间这个一眼就抓住人眼球的这么一个亮珊瑚色，画在双眼皮褶皱的这个范围内。OK， 这个亮珊瑚色显色度也不是很高哦，但是呢它上到眼睛上以后基本上你不用再去晕染它了，因为它一上眼就是那种已经晕染好的状态，这也算是一个优点吧。上完底膏的这边真的大结块耶，哇，我的天哪，
我本来对它期望还蛮高的呢。这个结块有点严重，整个大斑驳大结块，但是这边就是很丝滑很自然的一个眼影色。怎么会这样呢？我真的好伤心啊。可能如果我下次不在眼皮上带底妆，直接用底膏画在皮肤上的话会好一点。I don't know。 哎呀，那今天就只能这样忍着了。我是特别特别不能忍受眼影有这种结块斑驳的现象啊！我的天哪。好，接下来呢，我就直接用这个深棕红色，然后里面带珠光亮片的这么一个颜色来画一下眼尾的地方吧。既然要试，就是那种平时不太常见的颜色在眼睛上，这样比较能看得出它的不同之处，对吧？这个颜色显色度还蛮高的耶。所以他们家并不是每一个颜色显色度都不高，还是有区别的。但这个颜色上眼以后呢，就没有它在盘子里看的那种亮片这么明显，还是蛮漂亮的。整个眼妆一下子色彩感就强烈起来了。我发现这盘眼影还蛮好晕染的，就是晕染度还是蛮高的。我再把这个颜色带到下眼尾的地方。OK， 再拿这个浅橘色把下眼尾的这个比较深的颜色给晕染开。既然是试色嘛，就尽量多用几个颜色在眼睛上吧。其实日常生活中如果画眼妆的话，根本就用不到一个眼妆，用不到这么多颜色，只要用到大概三四个就差不多了。我发现这个眼影就是晕染度还真的蛮高的，粉质还不错哎，但是就是比较浅的这几个颜色显色度比较低一点。所以对于一些比较追求欧美眼影显色度的同学的话，这个显色度你估计会气死吧。 OK， 接下来呢，我想用这个珠光色的亮片来作为打亮试一下。哦，你看这个亮片感，我的天哪，这个也这真的很亮。这个涂上你根本就是不是那种日常要去上班的那种亮，它就是你要去参加什么宴会啊，或者要去夜店啊这种的亮。但是它真的没有太多的底色耶，它几乎没怎么改变就是你眼影的底色，只是呢它会给你增加一层 bling bling 的那种珠光亮片。 OK， 那我还不是特别满足，我想要再用旁边的这一个偏珊瑚色，盘子里看起来偏珊瑚色的这个亮片来加在上眼皮中间的地方来看一下。好，这个打亮的颜色呢看起来就更细碎一点。哇，然后它上眼以后就是一个五光十色的这么一个颜色。这两个珠光我觉得都还蛮美的，但是日常如果你要去通勤的话就得慎用，因为真的非常的亮。这两个珠光我真的非常喜欢。接下来再用这个比较低调一点的珠光色来画一下下眼睑的地方。哦，这个颜色就很低调了，就不会让人有一种想要赞叹一下，想要 wow 一下的感觉。但是它对提亮卧蚕好像效果还蛮明显的嘛，这个颜色对吧，一上了它以后感觉整个卧蚕都饱满了起来。哦， OK， 所以这是一个很棒的卧蚕色耶。虽然它是有珊瑚色底色的，但是我觉得看起来还不错，还不错。最后呢，我用这个最深的颜色来画一下眼线。这个眼线色还蛮自然的耶。好了，眼线完成。那总的来说，这盘眼影出乎意料的我还蛮喜欢的耶，我觉得粉质不错耶。就撇去它有一些颜色比较浅的那些颜色显色度不高以外，就整一个我觉得还蛮好的，而且它价格也不高，是150-160的样子吧，我入手的价格好像是。我觉得让我挺意外的是这两个珠光色，我觉得这两个珠光色真的特别的漂亮，而且这盘可以算是一个可日常然后可浓妆的这么一个盘吧，所以我觉得这盘我还蛮喜欢的，就真的还蛮值的。好，眼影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产品，就是它这支其实不是我自己买的，它是 3CE 的一个这种叫眼影液吧，这个应该叫色号是 Oh Honey， 可以看到它里面就是金灿灿的这么一个颜色，对吧？这个是 3CE， 就是前段时间正式进驻天猫旗舰店的时候他们有做活动，我买的是另外一个产品，然后他随包裹赠送了我一个这个眼影液。打开以后呢，它里面的头是这样子尖尖的，然后你可以看到，哦，特别的亮，特别的亮，金光闪闪。所以我觉得这个产品应该还蛮适合加在眼线上面，或者直接加在眼下做提亮吧。我也没想好怎么用，我今天就随便来试一下它。可能跟我现在这个眼妆的颜色不是特别搭，但是我就是想试一下吧，看看它有多厉害。我把它加在眼下好了，加在瞳孔的正下方。哇哦，我的天哪，我感觉好像一滴眼泪挂在眼睛下的样子。我感觉我范围好像画得太大了，而且它干在眼睛上以后，这个亮片真不是很容易随便挪动哎，就是我刚才觉得我画多了想要去擦一下它，但是它好像不是很容易擦得掉的样子。
所以画的时候可能要小心一点吧，尽量把位置画得精准一点点。这两边对比好明显哦，我的天哪，这个产品不日常，真的不日常。如果你日常上班用这个的话，简直会把你领导吓死的，应该是。哇，你看，哇，还蛮漂亮的，其实我真的觉得还蛮漂亮的。好适可而止，不能画太多，我觉得画多了会很奇怪。我打算拿刚才的眼影把它稍微补救一下，不要让它范围这么的广。我在想一个问题，这种大珠光大亮片待会卸起来会不会很麻烦，如果有亮片掉到眼睛里的话应该会痛死的节奏吧。所以这个产品呢就绝对不是一个特别适合日常的产品，就是我现在拿着镜子看的话，就是明显的金色的大亮片在我的卧蚕这个地方，所以对于日常来说你想要提亮卧蚕的话，这不是一个自然的卧蚕，就是直男一眼就可以看出，哇，你这个珠光好耀眼啊，就是这种感觉，所以就是大家自己还是要拿捏一下。 OK, so this is this。 好，接下来腮红，今天要试的这个腮红是一个特别特别特别平价的产品，很多人说这个牌子是国货之光是吧，我就去随手入了一块试了一下，就是它，这个就是国货橘朵的润色丝滑单色腮红。好，我买的是06号色，我就买了这一块，本来我还想着说这么便宜是不是要多买几块才能凑免邮，结果它一块就单块就免邮哎，所以我就只买了一块。这个06色好像是一个什么杏子色吧，也是一个特别有名的这么一个颜色，特别火的一个颜色，珊瑚奶油杏子色，就是最近还比较流行的这么一个色调，显色度也还 OK 耶。腮红刷我搭配的依然是这一把，平时一直在用的这块腮红，超平价，才20几块钱，上脸以后我感觉它显色度也没有说那么的高，不是特别容易像那种显色度特别高的腮红一下子就上过的那种。好，上脸以后呢是这样子的一个颜色，还蛮温柔的，是不是？我觉得就它的粉质而言，它是可以叠加的，显色度并没有说一下子上到脸上就特别特别的高，但是如果你不小心上多了，你看这边我就有点不小心上多了，那我就会发现还不是那么容易就能把它晕染开，还是要花点功夫。我今天没有用歌剧魅影的遮瑕膏，所以呢这个泪沟就比较明显，那加上这个泪沟呢，这边的腮红就会看起来好像显得有点没那么的干净，但是这边就好很多，就这半边脸我上的时候就会有更小心的去把它少量多次的去叠加，那看起来呢就显得自然很多，是不是？所以我觉得用这个腮红的时候就是要注意不要一次性上太多。那单从它的颜色来讲，我个人觉得是一个特别漂亮的颜色，然后粉质的话没有办法说跟 NARS 啊那种平时比较高价的那种腮红来比吧，但是你想想它的价格才29块钱，30块钱不到的一块腮红，表现力这样子我觉得非常非常 OK 了，特别适合预算没有那么高的学生党。我实在是受不了我这个泪沟了，我觉得太明显了，所以我打算呢用 NARS 的遮瑕膏再给它二次叠加一下，顺便看一下 NARS 这个遮瑕膏叠加在粉状的产品上面会不会结块，会不会斑驳。哎，好像还行哎，我把它拍开以后也没有结块的现象了，我觉得还行， NARS 这个遮瑕膏再加一分，我还蛮喜欢的，把泪沟稍微遮下以后呢，整个腮红看起来就干净了一些，对吧？所以其实不是腮红的原因，是我自己本身就是泪沟的这个原因，脸上的瑕疵一多，你不管上什么产品看起来都会显得没有那么干净了，所以说之前的遮瑕工作还是要做好。总的来说橘朵的这个腮红我是非常非常喜欢的，要不是因为我手头腮红真的比较多，我可能会多入几块他们家别的颜色的腮红，接下来我可能会再看一下吧，看看他们家有没有什么别的口碑特别好的产品再入过来试一下。今天的最后一个新品，唇部产品，对吧？但是今天不是一个颜色，是当当当当，9个颜色。没错，我入了 Dior 的这一盘 Backstage， 你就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需求去调配这9个颜色。然后按照这个理论的话，应该是有无限种可能性吧。因为我今天的眼妆跟腮红都是比较偏珊瑚色嘛，所以我干脆就先试一下正中间的这个颜色好了。我感觉它对唇色的遮盖力没有那么的强，可能需要稍微叠加一下。这个颜色上嘴以后，你会发现它并不是一个特别嫌弃色的颜色，对吧？看起来偏裸，然后我觉得对黄皮友好度一般吧。好，那既然如此的话，我就在唇中这个地方再加一个稍微深一点的颜色，颜色没有在盘子里看起来的那么饱和了，我觉得打算再用深一点的这个来直接来点重口的给它。好，即便是这个比较深的颜色，它的透明感还是蛮高的。叠加完这个比较深的颜色之后呢，我觉得整个唇色看起来就好看多了，我觉得这个颜色看起来有点日杂感，你们觉得呢？就几个颜色互相搭配了以后出来的这个效果还是蛮好的，但是要注意的是这盘并不是一个饱和度特别高的这么一个唇膏盘，就是它上到嘴上以后覆盖力、显色度，然后对唇色的遮盖能力没有传统的那种一根的那种唇膏来的那么的强，滋润度是有的，一点都不拔干。好处呢就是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妆容去调和这9个颜色，调出一个比较搭配你妆容的唇色，所以它的唇色的变化度还是蛮高的。但是如果你要单用的话，
其实我觉得并没有那么的值得去买这一盘啦。毕竟 Dior 的产品也不是特别便宜，对吧？如果你日常并不是那种喜欢自己来调配的话，这盘就真的没有必要买。如果你单单是把它当做一个九色唇膏盘来用的话，我估计应该会还蛮失望的吧。当然你要说带这盘出去出差很方便呀，一下子就带了九个颜色甚至更多的颜色，就不用一支一支的唇膏去带嘛。说的也没错啦，但是你要用它的话，其实放在包里还蛮大的，对吧？这么一盘，你要补妆的话就不是很方便。这么大一盘放在包里，你还得另外自己备一支唇刷，所以你这样想一想的话，它补妆其实也没有那么的方便，对吧？所以我觉得，如果你之前对这盘很感兴趣、很种草的话，可以再重新考虑一下啦，或者再多去做一些功课。我也不希望同学们就是花很多冤枉钱。我刚刚才看到它背面有写着，这九种颜色其实是有三种不同的质地的。第一种质地是 gloss， 就是比较滋润的那种嘛，然后第二排是 satin， 就是比较丝缎光泽的那种，第三排呢就是 matte， 就是比较雾面哑光的这种质地吧。所以呢，这个是我刚刚才发现的一个补充说明。 OK， so this is this， 差点忘了，刚刚唇膏不是最后一个产品，现在才是最后一个产品，就是 Armani 的这个小胖丁的高光色。我等它也是等了蛮久的，因为一直缺货。之前我入了这个系列的修容，我觉得还蛮好用的，我也在新品试用的视频里面跟大家分享了，我觉得修容很不错。那我后来呢又入了这个高光，所以今天就来试一下高光到底好不好用。好，在手上涂开是这样子的一个质地，一个还算蛮强的光泽感吧。我现在把它直接试在脸上看一下，它是那种特别特别自然的光泽感。而且我今天是上过蜜粉定妆的，所以我是直接把液体的产品叠在粉状的产品上面，完全不斑驳。对于显毛孔的话，我觉得还 OK 耶。看一下脸颊吧， OK， 这个光泽感还是蛮明显的，是不是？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它叠在腮红上不是很合适，因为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它有底色吧，它有一个米金色的这么一个底色嘛，所以你看上脸了以后就变成一道光，就是米金色的这种米色的光，腮红的颜色就感觉凸了一块。真的会有这种感觉，就是腮红缺了一块的样子。所以我觉得用在脸颊上的话可能不太适合叠在腮红之后。 OK， 我再试一下这边是不是也有同样的问题。对，没错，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如果你亮上的很少很少的话估计就还好，那是因为我这边刚才亮上的稍微有一点点多，也不是特别多啦，它就是感觉颜色凸了一块。所以如果你要用它的话，最好就是在腮红之前去用它。但是这种高光的东西如果先上然后再叠粉质产品的话，会不会那个光泽感就没了呢？是不是有可能？好，我用它再来加一下眼头的这个地方，我觉得这个高光液应该还蛮适合叠加在眼头的。我觉得对于眼头跟眼睛下面这部分的提亮，它的效果特别的好，因为它不是粉状的产品嘛，所以没有什么粉感，就是看起来就好像很自然的，你眼头的这一块就是有一个高光的感觉。总体来说，这个我还是蛮满意的，因为我还挺喜欢这个效果的。OK， so that's it， 今天所有的产品都试完了，不知道有没有你种草的产品呢？我自己个人来总结一下，我最喜欢的产品，今天所有的东西当中，可能就是这个眼影盘，我觉得这个 Clio 的眼影盘真的做得非常的不错，我很喜欢。其次呢，我觉得 NARS 的遮瑕膏也不错，就是果然大家对它有这么好的反馈，这个口碑这么的棒也是有它的道理的，确实还蛮好用的。我忘记说了，这个欧莱雅的防晒我也是非常的满意，如果之后有出活动的话应该会囤蛮多的。以后可能就不需要再买兰蔻的 Aqua Gel 了，可以省不少的钱，因为这个跟那个比的话真的是平价不少。然后我觉得今天比较踩雷的产品，Oh my god， 可能会被人骂吧，我就是这一个 NARS 的眼部打底膏，下次我可能会试一下，就是不在眼皮上带任何的底妆产品，然后直接来涂它，看看会不会好一点。但我觉得这，因为这个产品真的太多太多人说很好用了，是他们的此生挚爱，所以我说我不喜欢它也是有一点点忐忑。可是今天真的就是在眼皮上结块了嘛，就而且我觉得别样这个 APP 的购入渠道我个人还是蛮信任的，我觉得应该是正品。所以呢，在这个前提下，我觉得这个底膏今天的表现力不是那么的强，那下次我会试一下，就是不在眼皮上带任何的底妆产品直接来涂它，可能会好一点吧。如果有好一点的话我会告诉大家。那当然如果你用过这支眼影打底膏你觉得特别特别好用的话，欢迎在弹幕上面告诉我以及告诉其他的小伙伴你是怎么用的，然后这个产品怎么样才能达到它的最佳效果。好，希望你喜欢今天这个视频，希望今天这个视频对你来说有用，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